外交部今天说，友邦巴拉圭共和国总统阿布多 Maria Abdu Benitez 与第一夫人齐凡娜 Silvana Lopez Moller de Abdu 应邀于7日至11日率团访台，进行国事访问并出席今年国庆活动。外交部晚间透过新闻稿表示，这次是阿布多于8月15日上任后首度进行的国事访问，为事礼遇及重视，总统蔡英文将以隆重军礼欢迎，举行双边会谈及签署联合声明，并以国宴及欢迎晚宴款待访团。此外，为感谢阿布多致力深化台巴两国邦谊的卓越贡献，蔡总统将颁赠彩玉大勋章。外交部表示，阿布多抗力一行在台停留期间，将接受外交部长吴钊燮抗力欢迎午宴，并将参访台湾科技大学并接受名誉博士学位，以及参观故宫博物院等文经建设。此外，为促进两国经贸投资交流，阿布多将主持巴拉圭投资商机说明会，介绍巴国投资环境，以吸引台商赴巴国投资。外交部说，访团成员还包括巴拉圭外交部长贾斯迪尤尼 Luis Castellani、 教育部长贝达 Eduardo Petter、 资通部长佩拉塔 Alejandro Peralta 等重要官员及学生代表。外交部指出，台湾与巴拉圭邦谊睹睦，双方高层互访频繁。巴国政府对台湾参加世界卫生组织 WHO、 国际民航组织 ICAO、 联合国气候变化网要公约 UNFCCC 的诉求及推案均鼎力支持。阿布多日前也在第73届联大会议中为台湾直言。外交部7日表示，友邦巴拉圭共和国总统阿布多座三与第一夫人齐凡娜座四应邀于7日至11日率团访台，进行国事访问并出席今年国庆活动。中央社分享。